厕所居然没有纸了。蝎子中单，我这女神之泪出门，哎。这把没了，你怎么知道没了呢？蓝枪跑得可真快呀。陪我跟我打，我这叫征服者啊，小老弟。这个闪现确实挺膈应，我差0.1秒 W 号，哎，就差0.1秒，真难受啊。当代属于我们的时代，我交个闪套盾好了。哎呀，这蝎子的伤害呀，确实是有点不太行啊。走，上路找滑板鞋的，我们使用钢克流也是可以的，嗯。先整个水晶，水晶先锋不整水晶那是肯定是不行的。你给我晕，我好傻啊，下边再说。哎呦我，你信哥，你信哥挺能胜啊，我一看呢。那王八能不能他妈交个闪？你为啥不交闪现呢？我干个一波我不容易，大哥。那你交个闪能死是吧？真是累呀。水晶先锋在哭泣。这王八是真令人难受。来，咱俩硬拼。你不挺狠的吗你？哎呦呦，这不是蓝枪吗？几天不见，这么拉了。哎呦，有点痛苦。
守个塔，王八，过来守塔！哎呦我操！啊！这什么虚区？这虚区有点高啊！我一看这虚区可不一般，好疼啊！先推一波，推完一波去上路找滑板鞋，该赶客一波了，兄弟们。去上路赶客一波，咱那滑板鞋那闪现不能白打啊，不能等他闪现好了我们再去，那就白打了。直接上，有至于这么猥琐吗？你给我过来！哎，我这人头我超了。可惜了，可惜了呀！游戏结束，嘿，我的天！这波呀，其实有些人啊都不明白，无需多给你解释。这把我们即将变成无敌，我就只能这么告诉你。不过俺们家这王八真是连啥也不干呢，真是啥也不干。你玩个玩吧，你不赶客，真的难受啊！去上路，再次找到滑板鞋，怎么回事？这滑板鞋，你给我回来！这么多人吗？哎呦我好难，哎呀我好难，我操，怎么这么多人呢？为什么我来的赵鑫野区能这老些人啊？守个塔吧，大哥呀，我的哥呀，我估计可能是哪有眼儿。我个人感觉可能是哪个位置有一个眼儿，在左边可能。
你有多少蓝？你跟我说一下。蓝枪九级，我们八级。哎，他十级，那也没办法。他十级我们也得忍着，因为俺们家的王八根本不来。怎么办呢？我去赶上去吧，是随便赶上的。别着急吧，啊，别着急，等一会儿吧。还有红 buff。能不能来一波呀，兄弟呀！啊，你从你右边滚过来不行吗？为什么不来呢？就打野就只能打野吗，兄弟？你这不随便抓吗？嘲讽在哪儿呢？我瞪他一手。怕我了，真是抓个人这个费劲呢，就是。干点事儿吧，小王八呀！小黄毛来。哎呦我操！一波小三连，这蝎子伤害也太低了。这蝎子怎么跟……哎呀，怎么跟刮痧一样啊？简直刮痧，简直是给人刮痧，太刮痧了。但第二件我们还是得来个反甲啊。水晶先锋在哭泣。王八，虽然啊，你并没有给我们家做出什么贡献，但是这个红 buff， 我从你让这个红 buff， 我能理解到什么呢？我能理解到你想让我谁？我理解了，兄弟，我只能说我理解了，好吧？真能跑啊！这别的不说，跑是真能跑。走，上去赶个滑板鞋。这真是一个奇怪的世界啊！那滑板鞋人在哪儿？伤害低。
别的不说，真刮痧呀！哎呦我操！这道君从我脸上闪现过来了！哎呦我的天！吓死我了！我得出个反甲。真的得来个反甲，没伤害，虚区太低了。那抠人抠他妈一下掉20滴血，我操了！水晶先锋在哭泣这句话啊，不是没有理由。这句话是有依据的。但是这蝎子是我自己选的啊，我就含泪这把我也得给他拿下。这真是一个奇怪的世界。哎，这滑板鞋也太猥琐了，我这走到一半啊，每回就走到一半，刚走到一半这人没了。就刚走到一半这人没了，刚走到一半这人就没了，回回都是，每回都是。压了。哎，你看到没这人？干嘛不让回家呀？你给我过来，我顶死了，融化了。他妈的融化了。哎呀，让我想一想啊，怎么打破如此的局面啊？让我想一想，我应该是找到打破现在僵局的办法了。我想到了，从现在开始，蓝枪我们不要去跟他打啊，其他的人基本上跟我们打是打不过的。那蓝枪那个玩意儿啊，伤害太高，打不动。我们去找一找其他人，比如说小黄毛、赵信、滑板鞋这种，我们去单带蓝枪来下，我们就去中；蓝枪来中，我们就去下。先去单带一波，找到机会杀几个人，回头又的一匹，这个蓝枪就让他难受了。我们团战给他一顿。哎，你看到没有？来了啊！来了，让我瞪死了，600块，嗯，找到机会了。可惜呀，
找到解决僵局的办法了。刘哥，好闪！呵，好顶！你们要想杀我呀，我觉得费点劲。水晶先锋，拜年了！他们全部来这边了，我们跑去中去，不打了。哎，这得打啊！哎，这不拿下了吗？等一会儿啊，在这等一下。这个炮娘啊，可能会被人给干啊！你们等一会儿，在这后后屁股后边等着。看他们来不来，好勾，你给我过来，别追了，王八给个人头，无敌了，我出个魔宗，我看谁还说我没有虚虚。我还想攻速快一点，有没有什么办法？你们要干嘛呀？救救！救救啊！真能追呀！小龙吧，把小龙打了，死了俩。只要蓝枪不打我，我们应该还是很幼的。我发现，蓝枪不打就行了。这把还军事局呢，你还别说，这把还军事的不行呢。给我把这牛给我杀了，给我杀牛！今天就吃牛肉，一下，漂亮！你给我过来，过来！没人打呢，怎么？一下，晕头，好勾，猜中，能拆掉吗？拆掉，撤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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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大牛，哎呦，我好勾！哇一下，谁套我的点盐？我被套点盐了，快走快走快走！
牛头，可不得牛头。他们是哪里有眼儿吗？为什么能知道我在这里打红呢？我估计可能是这里有眼儿。这牛头可带烦人了，其他人还行，就这牛头可膈应人了。这牛头每回都是他。牛头，我警告你，别再惹我啊，别再惹我，再惹我，我可能以后就得瞪你了。这牛头换冰手套，不用，出个板甲，板甲出完我整点攻速。什么装备攻速快呢？绿叉，或者是我们来一个破败，找小黄毛的水晶先锋正在赶路。哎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我有魔切。你以为我没有虚区？怎么巨九没攻速啊？巨九要加攻速，我就出。走，团去。哦，那来个滑板蟹，给我回来！致命点炎，想闪现死一下，抢了马龙可以要啊。哎，啊，400块钱，差70块。蓝枪是吧？蓝枪，来来来，俺俩干一下子蓝枪。这回俺俩得干一下子了，蓝枪。别的咱不说，咱俩单挑，我都不带叫人的。先回家，出个板甲，我们就移动速度就起飞。歇着跑得慢肯定是不行，这英雄得跑得快一点。这野区全是俺们的这个水晶啊。哦，哎，这边勾的不太行啊，晕滑了一下，好了，勾机器人，勾一个，往哪勾呢？勾啥呢？这你不能拆了，快走！谁拆谁死啊！一下。积木啊，走吧积木，算了积木，积木血太少了。
我烧一波，你们可以啊，我烧一波，我勾引一手。看看他们家谁会从右边走啊，打个跳弹杀一个下路，看有没有人去。好，小黄毛炼金罐儿啊，刘哥，刘哥别追了，刘哥对不起，刘哥对不起，还不行吗刘哥，你大爷的，你是真讨厌我。我打死他，你有伤害吗这赵鑫啊。哎呦我小黄毛打了我一下，吓我一跳，我来个破败。我本以为蝎子很缺蓝，后来我发现啊，这个女神之泪出的是真没有什么用。我不行，这魔切加强了吗？这歇着来一个，来个魔切，是不是能挺好用的？回头一看不对劲，是谁在这里？我今天就瞪你了，你个大刘，你给我解了也没有用。小炮开家了啊！要虚区三项啊，三项没一处啊，三项那瞪不着人啊。